大家好，由文速会出品我监制的一系列短片是表达了香港年轻导演对香港生活的感应。这一集呢就叫做生炒糯米饭，是由招焕编剧和导演。演员阵容都很大的，有大咖吴耀汉先生，还有就是刘家良的女儿刘曼仪小姐主演的。生炒糯米饭是夺得好几个国际电影节的奖项的，包括第七届中国国际新媒体短片节，是夺得国际短片交流展影入选短片奖。第二个奖项就是入选新加坡华语电影节的短片惊叹号单元。第三个奖项就是第三届厦门国际青年微电影节铜奖。第四个奖项就是第三届跟亲中国微电影大奖的十佳电影奖。拿了这么多的奖项，当然值得大家留意。戒親手噶，你戒親手咪做唔到功課咯，啊！嚟嚟嚟，爸爸執，嗯，有冇戒親啊？爸爸，八點幾了，快啲翻工啦！呢個衰，係啊，放暗箭你啊！係啦係啦係啦，我翻工啦，啊，嗱，好好做功課，肚餓嘅話咧，廚房有嘢食啊！我走啦。翻工出糧，第一時間俾你好唔好啊？傻女，你啱啱畢業咋？唉，快啲啦，快啲啦，遲到啦嚇！拜拜。喂，我係徐小姐，你爸爸而家嘅情況好危急，要進一步檢查。我哋懷疑可能係 cancer。小姐，你冇事啊嘛？我見你趴咗喺度好耐喎，你好勤力喎，晚晚都做到咁夜嘅。哇！你呢個公事包古董嚟喎，而家有錢都買唔到噶啦。Yeah! 徐小姐，
不如唔好食飯盒，食我呢啲啊！我煮多咗少少，好嘢嚟噶，生炒糯米飯，我親手炒嘅。呢個天時咧，食咗個人都暖啲啊！你对我咁好咗未啊？呢个世界最可能冇人好报嘅，我唔要啊！我唔要啊！我唔要啊！我唔要你嗰啲啊！我要我爸炒嗰啲，我要我爸炒俾我食嗰啲啊！我唔要啊！对唔住，挂住我阿爸啦。不如试下啦，好嘛？未必有你阿爸煮嗰啲咁好食，不过我落足料噶，我个女都好中意食噶。佢八岁嗰年咧。作咗一篇文，叫做《我爸爸的生炒糯米饭》，仲贴咗糖添啊，几巴闭啊！嚟睇下，我很爱我的爸爸，特别爱爸爸的生炒糯米饭。每次爸爸炒。我一定站在他旁边看，爸爸蒸的由一粒粒白白的生糯米炒到最后烟烟韧韧，要炒很长时间的，所以一定要有耐性，不怕辛苦，还要很大力气。另外，适当的时候加水，然后继续炒。有时。见爸爸满头大汗，但他仍然坚持，最后再将各种不同的味道、五颜六色的材料和调味料加在一起，再炒啊炒。每次爸爸炒完，总是对我说，无论好不好吃，都是他用心特别为我炒的，希望我永远健康快乐。爸爸，你放心，我答应你，我一定会健健康康、快快乐乐地过每一天。我的永远是。把我带到这个世界上，无论这个世界上是欢喜还是悲伤，我都愿意去面对，这是你教我的，放心吧，爸爸。你牵我手成熟想他